上到天文，下到地理，略知一二。古往今来，诗词歌赋，无所不谈。老夫不算命，老夫是个文化人。欢迎收听由930原创出品的文化类脱口秀节目《老夫是个文化人》。大家好，我是赛夫。继续来跟大家说说历史那些事儿。如果说把东周列国看成一个扳机呢，这事儿就好理解了。昨天咱们说到啊，西周挨了打，平王东迁变成了东周。在这个人人都想出人头地当老大的班级里面，班主任周老师挨了打，失了威信，同学们呢就不再把老师放在眼里了，成天在那儿捣乱。这个时候齐同学站起来大喊，你们眼里还有没有周老师了？谁在乱动，老子削死他。齐同学这一嗓子下来呢，大家都心悦诚服了，谁也不敢再哔哔哔啦啦啦哈哈哈了。由于小齐同学在大家心目当中是德智体美劳兼备的，马上就被推举为第一个话事人啊，不是啊，第一个班长。从此呢，同学们闹个矛盾啊，或者是被隔壁班的小孩抢个包啥的呢，都爱找他去主持个公道。同时小齐还号召大家呢一起要尊敬周老师，于是大家就越发的尊重他的人品。结果呢，就是更没有人把周老师放在眼里了。好尴尬呀。今天呢，咱们就着重来讲一讲这个小齐同学。小齐呢，来自山东，出身高贵，家境殷实，人品又好，最关键的是啊，打架还贼拉猛，你说上哪儿说理去？那你知道为什么齐国这么牛吗？知道齐国是谁的封地吗？齐国是周代重要的封国，自姜太公封国建邦以来，主盐垦田，富甲一方，兵甲数万，传至齐桓公时，已经是疆域濒临大海的大国。齐桓公也依靠海上的资源，迅速成为春秋五霸之首。齐国被当时的人称为海王之国。笑话吧你！说齐国争霸呀，不得不说一手造就霸业的齐桓公。齐桓公我们在前面说了，出身高贵，那怎么个高贵法呢？当然是看他祖上了。齐桓公是姜子牙姜太公的第十二代孙，姜子牙传说又是炎帝的后裔，封神榜里面的世外高人。民间有太多太多他的传奇神话了，最著名的就是渭水河畔的姜太公钓鱼，帮助西周灭了商，建立了周朝。齐桓公当然也姓姜了啊，这名字叫小白，名字是挺萌萌哒的，但是小白的智慧和心机啊，确实是无人能敌的，尤其是擅长审时度势，凭借自己君王的身份去左右舆论。说白了，小白最拿手的就是扮猪吃老虎，吃小亏占大便宜，成天呢挤出一副憨笑，但是把炒作的事业从小做大，从国内做到了国际，最终当上了春秋时期的第一任霸主，叱咤风云。按照周礼的长幼顺序，小白的哥哥小鸠是拥有合法的第一继承权的。齐国的王位呢，距离小白还有108000里远。在争夺王位的跨国马拉松赛中呢，小白就显露出了扮傻的天赋。他弄虚作假，装腔作势，假装中箭而死，骗过了管仲，抢先一步回到齐国当了君主。那这段故事呢，我们先省略不讲，以后有时间我们再细讲这个事儿。说小白回到齐国，坐定了老大的位子。小白想起来有一个男人，一个差点伤害到他，毁了他一生的男人。半夜睡不着，小白起床趴在地上找到了一只蚂蚁，狠狠地踩了几脚，踩完之后长出一口气，连夜给鲁王发了封电报。电报呢非常简单，四个词，小鸠自办，管仲送来。那个伤害到他的人就是管仲。鲁王呢不敢怠慢，处死了小鸠，将管仲遣返。齐国的大臣鲍叔牙打小呢和管仲是同穿一条开裆裤的，交情呢比断背还要牢固，在地上呢捡起了一个被齐王踩死的蚂蚁，泪眼婆娑地跟齐王说，老大，蚂蚁是能做蚁力神的，齐国要是有那神物就会雄风万丈，势不可挡，踩碎了那可就是暴殄天物啊。小白手指搭在嘴角，望着天边的星星出神了，这蚂蚁真的有这么大的神功吗？那算了，为了以力神呢、啊，我忍一忍，饶了管仲那厮。里里外外熏了个香喷喷的，小白呢就领着一班仪仗队敲锣打鼓来到了国都临淄的郊外。听到那炮声啊，刚下囚车的管仲是小腿肚子发软，差点跪在地上哀嚎，心想今天完了，这愣做呀、啊。结果呢，小白是三步并作两步迎上去，握住管仲的手，就深情的在那倾诉啊，说。
阿管呢？我的管管，你回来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支箭没有射中我的身，却射中了我的心，害得我从此对你念念不忘。管仲这当啊，是老泪纵横，估计是多半泪下可能被小白当时啊浓郁的这个香水味给刺激到了。掷完了欢迎词，趁管仲一惊一乍还没缓过神来，小白呢就拉了他挤上自己的专车，向城内驶去。回了城，小白呢继续炒作这件事儿，和管仲呢开展了一场口才辩论赛，地点呢设在宗庙，那是一个供奉众神的圣殿啊，规格呢是一等一的。小白的问题也特别适合管仲去发挥，于是呢管仲侃侃而谈，在电视直播的画面上显示出他这个黄金乙斗士的风采，短信投票也是破了历史记录啊。小白呢就抓住时机趁热打铁，筑了个土坛子拜管仲为相。大爷跪了，你想想这事儿太给面子了，活了大半辈子没享受过这么高规格的 VIP 级的待遇。管仲的泪腺啊再次受到内心的召唤，两眼呢就成了拧开的自来水龙头，当即痛心疾首地表示，当初啊我射小白老大那一箭呢完全就是鬼遮了眼，还发誓从今以后要持续不断地燃烧他的小宇宙，终身为齐国来注射激素。面对这种结局啊，大伙儿都无语了。哎呀，这智障齐桓公就是个缺着脑筋吧啊，以德报怨，吃了一大亏还一脸憨笑。这种老大天下难找，有机会呢一定要做他的马仔，因为可以占他的便宜，你看管仲就多受用啊。收了管仲这个夷狄神，齐桓公的霸业算是完成一半了，自己国内已经稳定下来了，接下来齐桓公就要在整个东周炒作他自己了。这个曾经被手下认为宛若智障的老大，究竟是怎么样一步一步登上霸主的呢？休息一下，老夫是个文化人，一会儿回来。上到天文，下到地理，略知一二，古往今来诗词歌赋无所不谈，老夫不算命，老夫是个文化人。